你找你爸爸去。爸爸。你爸爸不理你。好。胖虎啊，你叫你看孩子，你怎么把窝占住了？你的孩子们呢？嗯？掉下去！你孩子掉下去了。你倒是下来看他们呀！你个窝站住咋办？嗯？哎呦，副牛哄哄的，不管，还睡去了。得下来看他们吧。这走了。你看你们一来，他都走了。爸爸走了。